国民主共和国经传绑架勒赎案件，不过人质是一只穿山甲。绑匪是活跃于干国东部的武装民兵组织，为了跟其他民兵互拼，常在当地掳人勒赎。从2017年到2020年间，总共绑架超过170人。不过把魔爪伸向动物，这倒是第一次。他们从维隆加国家公园抓走了穿山甲之后，就打给动保组织威胁，赶快交钱，不然穿山甲可能小命不保，还不时寄生活照证明他们还活着。这就让动保组织很为难啊，不给钱穿山甲就死定了。毕竟全世界都知道穿山甲是保育类动物，亚洲国家也愿意花大钱买穿山甲的鳞片当药材，但付了赎金，歹徒食髓知味，恐怕其他野生动物都会成为目标。尤其维隆加国家公园最著名的就是濒危动物山地大猩猩，万一歹徒对小猩猩下手就惨了。你认为该怎么救穿山甲呢？想看更多，记得按赞加分享。